在有些人看来，这里的每一个女孩子都是一个躯壳。我用我的青春和泪水做了一场梦，于千万人之中遇见你所遇见的，于千万年之中，时间无涯的荒野里，没有早一步，也没有晚一步，就刚巧碰上了。在这许愿林中，有多少愿望可以成真，又有多少愿望就只是愿望。你跟你姐的命是我姓祝的该。为了一个男人送上自己的命，不值得。苏曼山，老天爷本就是不公平的，从出生开始我们就注定了不同。做这一切真的值得吗？爱就是不问值得不值得。以后没有我的允许，你不许再见他。只要我还爱他，我就不会放弃的。一辈子爱一个人那只是小数，你能够找到一个好的人，那才是生活。这是你我对彼此一生一世的承诺，一生情却只换来了